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目前以 solo 活动的여자친구成员 Yerin 最近出演了一个搞笑艺人们精英的 YouTube 频道，而在韩国饭圈引起了争议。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引起争议的片段。与 Yerin 一见面就想要抱他，拿自己的照片放到 Yerin 脸上假装亲他一样，做前凌挤的时候非常失礼的做出挖鼻孔的动作，甚至还想碰到 Yerin 身上，多次做出伸出双手要碰 Yerin 身体的动作。我去这个频道看了一下这个系列，这位主持人在这个节目本身就是有点没礼貌自以为是的人设，然后就是以假纪录片的风格来拍摄。但是大家去看的话就能知道，前面几集真的没有说跟Yerin这集一样这么随便。不过因为他的人设就是这样，而且看这个频道的主观众群可能就是喜欢这种风格，所以一开始也没有引起什么争议。但是这影片被搬到饭圈论坛后，比起他的行为，Yerin出演这个节目前凌挤这个歌曲反而更引起了争议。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位主持人到底是谁。这位是韩国的一位搞笑艺人，目前跟同期一位搞笑艺人一起经营两个 YouTube 频道，而他今年以副角楚剧崩发表的歌曲홍박사님을아세요因为有很多网红前凌挤而获得了人气。但是这前凌挤歌曲的歌词开头内容是，很久以前有一个女孩，她的胸部很小让她感到自卑，所以她去找了对这方面很有名的洪博士，然后洪博士告诉她，如果做这个运动胸部就会变大，所以她就在公车站做了这个运动。这个时候有个男人拍了他的肩膀，你知道他说了什么吗？홍박사님을아세요？홍박사님을아세요？因为歌词这样，所以跟别的前凌挤不一样，也有很多人对这首歌反感，尤其是有孩子的家长们。毕竟最近真的有很多小学生喜欢前凌挤。总之就是因为这种形象，他对Yerin做的行为，Yerin出演那个节目，甚至前凌挤홍박사님을아세요，所以论坛的反应不是很好。我们来看一下，홍박사确实是很流行，但是竟然让女爱豆出演小学生们才会看的那个频道，前凌挤那首歌，所属公司脑袋里到底是装的什么？再怎么说是风格人设，那种行为都是没有事先说好，现场才做的动作，应该要有个底线吧。看Yerin的表情就知道已经不怎么样了。哎，歌词也怪，舞蹈也怪，对嘉宾也没礼貌，所属公司最有问题。可能Yerin连红白色歌曲这个搞笑艺人是谁都不知道呢。Yerin这次的歌曲做很多前凌挤非常努力的在做宣传，但是方向好像是错了。但是也有少数这样的反应，在 IG 很多人都在做这个前凌挤，应该只有在论坛反应不好。对于Yerin的这个消息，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唱得好的话一定会通过 SM 的歌曲。一位网友问了 Espa Karina 这个问题。연습생생활을하면서직접본거기도하고태연선배님의6월考上首尔大学的方法是高考考满分，是这个感觉吗？真的要唱得好，但是唱得好太困难的歌曲。歌唱实力好的歌手 YouTube 们很少翻唱的原因是，当高音提升时无法保持情感，或者保持情感时音调可能就不稳定。所以想要进入 SM 的人拼了命练习一下这首歌吧。